来，我们做个小结论。好，最后下一步，房地产为什么一个国家只要出现房地产危机的时候，很少经济在10年内回来？为什么？因为房地产开始出现泡沫的时候，第一个呆账会丢给金融机构，金融机构贷款会比较保守，所以你看看哈，你看日本。30年，东南亚花了23年，欧债危机还在进行式，还是那美国当然例外，美国是因为可以印钞票，中国现在才5年，因为中国大陆还在进行式，所以其实你看这几个国家的经验，都是没有在15年内就回来的。好，所以目前台湾的房地产有泡沫的警报吗？有泡沫的担心，但是政府有一些政策就比较不会出问题。但是如果泡沫真的崩盘的时候，发觉至少要10年时间才有办法经济再回来。好，这是从最近公布的数据，我们去回推到底哪一些产业可能拉警报了。但是现在一点点迹象，我们就持续的紧盯预警。好，这只是房地产的各行各业，接下来怎么受关税的影响，我们应该怎么因应？休息一下，副院长告诉您。投资市场瞬息万变，今天的利多很可能就成为明天的利空了。所以怎么样随时能够掌握最新讯息？重点是做出专业的解读，而且化为精准在操作上的多空判断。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开启小铃铛，前线100%，每天带您掌握全球最新讯息。还看不过瘾吗？更多精彩内容，赶紧下载非凡新闻 APP。